宁荣荣，凭借惊人的天赋与实力，辅助伙伴们闯过重重难关，顶级七考全部完成，获海神岛红级权限，受第二祭祀权威，奖励魂力三级，全部魂环修为提升5000年，额外奖励神赐魂环两枚。两枚神赐魂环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作为大供奉之位的继承人，你必须担起辅佐海神的责任。我如今的实力，亦是源于当年在顶级八考中获得的奖励。待你突破至90级，另一枚神赐魂环会自行融合。蓉蓉，恭喜你！消除呢？只要是我能做的，我都愿意。傻孩子，你不需要担心他，凭他那强横的身体素质，最多一天就能完全恢复。是吗？那就好。前辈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海神三叉戟在唐三手中时重108斤，可一旦脱手，重量将会变成108000斤。要知道，天使之神的圣剑也不过36000斤而已。不愧是神器，你们先回去休息吧，我来守着他。小五，别担心，我们走吧。嗯。你的身体无大碍了吧？我没事，大家放心吧。哇，这就是海神的神器吗？这便是海神三叉戟。唐三，见过前辈。你已经拥有海神三叉戟的使用权，至于它的威力，需要你自行摸索。现在先看看你的第八考题目吧。海神第八考，完成条件。将双武魂修炼到9环级别，集齐全部魂骨，复活陪伴考核者，并击杀深海魔鲸王，实现5年。复活小武竟是第八考的考验之一，所以这就是当初小武被选中陪伴我考核的原因吗？海神大人的考验自有他的理由，这一关困难重重，你必须把握好时间。5年修炼到封号斗罗，虽然有些难度，但我有信心达到。可复活小五需要小三剥离一定数量的魂环魂骨，实力也势必会受到影响，那样就更难通过这第八考了。对我来说，
没有比复活小五更重要的事情，哪怕实力受损不能成神，哪怕因此而丧命，我也在所不惜。放心吧，有海神之光，复活小五不是难题。稍后我会告诉你一个方法。多谢前辈。我要提醒你的是，深海魔晶王才是你第八考最大的困难。当初你们与他一战，如果不是瀚海乾坤罩蕴含的海神之力将他吓退，你们绝无生机。因为他本身修为接近百万年，距离化龙只一步之遥。您是说他已经修炼了接近一百万年？那倒不是，那个家伙修炼了30多万年，但他凭借着对其他海魂兽的吞噬以及自己所具备的特殊技能，才将修为积攒到接近百万年。难怪当时他浑身释放的威压远超我所遇到过的10万年魂兽。那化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化龙其实就是魂兽成神期间要度过9次劫难，比魂师修炼成神困难得多，而那家伙已先后突破了8次劫难。如果用人类的实力来衡量，他算是一名99级的巅峰斗罗，哪怕是我也没有必胜的把握。而第八考期间一旦让他完成化龙，那你通关的可能性则更低。如果连您都没有把握，那这第八考岂不是没有一点胜算？并非如此，你还有他呀。对呀、啊、深海魔晶王最大的弱点就是惧怕海神三叉戟里的海神之力。没错，唐三，如果世界上只有一个人能打败他，那这个人就只能是你。多谢前辈提醒，我一定努力修炼，早日完成第八考。第八考时限很长，你是海神的继承者，不受规则的约束，如有需要的话，你可自行离开海神岛进行修炼。那我能否带着伙伴们一起？海神之光范围内，海神的规则自然不会降临。不过你重返海神岛时也必须带回他们，因为你的第九考还需要他们的辅助。多谢前辈。小白，多谢你来送我们。大人，您别客气。不过出了海神岛，你们就得靠自己了。没问题。不知道大陆上情况如何？